刚才搓我屁股。 龙马表示，你明明一年前就没有啊呜啊呜，这边没有没有悠悠的叫，明明就不是你。表示一年前你没叫过啊，一定不是你。 有三段刺哎、欸，有哎、欸，有没有看到？刚才有三段刺哎、欸，敢这是缩地吧？他拿短刀了，他拿短刀了，果然这才是真岛啊！拿短刀的才是真岛，好不好？我想说，你这代终于不能没短刀可以拿了吧？ 那就要看是本传还是这个的设定。 一定是齐成卫，你看我就知道是齐成卫。哦，你干什么？我刚以为你要放下刀去握另外一个东西耶。我是说衣服。真强的小一。 来吧，给我最后一击吧！这样子，小影的复仇之旅就结束了。为什么把刀收了呢？你不是，不是你。 杀老大的人，并不是你。
废话，一年前他也没那边叫叫叫的，白痴也知道，他没有拿短刀好吗？嗯。わしが覆面の男とちゃうんよ。我跟你说，我是假面之男了。あ、奴の剣が純粋な。那家伙的剑是单纯的天然天念理心流，但是你的剑里面还搭上了我流的小太刀术。そうじゃねえか。不是吗？我觉得有眼睛的人都看得出来吧。覆面の男のものとは。你的剑并不是跟假面之男的不同。但是冲田，你为什么要骗我说你自己是假面之男呢？因为这样才能跟真正的你一战呢、啊，对吧？这样才能好久没有跟坂本龙马比上一场了。隐藏起真正的名字活着，这样就不是真正的自己了，对吧？坂本龍馬としての人生を自分から進んで否定せなあかん。不要坂本龍馬否定了自己的人生无法前进。はじめちゃんは、至少我觉得小樱你啊，跟我是同样的人呢。似た者同士。一样的人。何でもあるへん。没事呢，没什么啦。せやけど。总之啊，总之我满足了，跟坂本龍馬战上了一场。坂本龍馬と戦っちゅうのは。そうだったか。感謝しや。感謝我吧。だが、但是。あんたが覆面の男。居然你不是假面之男。なんで。为什么你会知道我的真面目吗？没跟你说，所有人都知道啦。近藤さんに会った時。小樱，你去找近藤的时候，我刚好也在那边。近藤さんに会おう。我也想去见见近藤呢。それで全部。所以你全部都偷听了吗？というわけか。哼，真是好好兴趣呢。心配せんで。放心吧。小一 的真面目啊，我都没跟任何人说呢。你不用说，大家也都知道了，好吗？也不用你多嘴，大家都嘛，大家都大家拢知。怎么了吗？不，你也是，近藤也是，还有永仓也不是假面之男。那到底是谁呢？剩下的还有土方。井上藤堂，そのうちの誰かって在这之中是谁呢？就说龙马，你根本不会演戏。让我再说一遍，你不懂演戏呀！はじめさん，小一啊，一先生，およ，阿龙，なんでこんな怎么在这种地方？这个是给一先生的，中冈先生给的。手信。なんだと。什么？はじめちゃん。小一。バカだ。怎么可能？はじめさん、伊先生、兄弟が、兄弟他死了。だと。我觉得他死了，你看一眼就好了吧？有必要看那么多眼吗？他看了超多眼，然后才说兄弟他死了，这应该是写在门口的吧？哎呀，不是写在门口，讲错了，写在一开始的地方的吧？最好是要看那么多眼才看出来你兄弟死了。好，拜拜，路上小心啊。天然理心流宗家的。这边我就不翻了，反正就是前面的剧情。暗殺に近いはずの男、近藤勇は覆面の男ではなかった。残り4人にまで絞られた覆面の男の容疑者。そしてその中の一人である新選組最強の男沖田総司と
ついに真剣を交えることになる。死闘の果てに沖田が覆面の男ではないことを知る凌。そこへ一通の知らせが届く。竹地半平太が土佐で処刑されたという。加奉魔不是妹子。哦，男士班在土佐被处刑了。哎，对哈，阿龙也太 KY 了，冲田就在旁边。对啊，那个中冈明明就是攘夷派的，然后那边跟他说，哎，等等等等，那个攘夷派的中冈先生写信给你哦，阿姨。跳牌的真的是，对哈，阿龙真的有个不会读空气的。啊，干，不过算了，没差了啦。你真的没差了，不过真岛就是狂犬，一直到这都是狂犬啊。不过其实也没差，因为反正冲田都已经知道他是他的，虽然事前他不知道。坂本，坂本，中岡，中冈，这，那么武士他。辅佐的大殿山内荣堂宫、啊、叫他要切腹，因为叫冈田乙藏去暗杀京都的幕府要人，作为这个主谋者来讲，那个乙藏被带到了辅佐之后就通通说出来了，把自己京都的所有发生的暗杀全部的事情都说是武士半平太的指示。喂，干嘛？你回到土佐也没办法说什么的，你已经是脱凡之身了，你现在回到土佐只会跟武士一样被处刑而已。那种知道我知道，可是总之先冷静下来。武士的事情また動き出したんじゃないかと思って。我想在一年前暗杀的黑幕的事情还没开始发生。長いこと江戸にいたわりに陽動庫の動きが早すぎる。就是说荣堂宫的行动太快了。拷問まで竹地を狙い撃ちだ。どうやら陽動庫のそばにそれをそそのかしてる人間がいると。他就说荣堂宫的附近应该有一个就是一直都知道整件事情的黑幕。就荣堂宫的附近有一个人就是黑幕，这件被事情的黑幕。吉田東洋の一派を排除し。他们要排除东洋吉田東洋一派的势力，应该是没错的。そして。还有，还被他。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下一个目标就是你了。他恐怕就是他们，恐怕就在等待你回到土佐的时候吧。中冈胜太郎，这什么鬼啊？反过来说，对那个黑幕最麻烦的事情就是你留在这个京都继续找那个假面男人吧。你说的我懂了。可是结果搞到现在，我非得待在京都不可了吗？至少当你把头冷却下来之后之前吧。可恶！坂本啊，土佐由我去吧。我去调查看看武士的死的背后隐藏了什么。我觉得武士搞不好都不一定有死呢。我也没法接受呢，东洋的死，武士的死，背后到底隐藏了些什么？それを突き止めないことには、俺の人生も止まったもの。就如果在这边停下来，我的人生也结束了。先に進めない。也没办法继续往前进了。あんたも俺も、土佐に生まれ。你也是，我也是，都在土佐出生，可是背叛了土佐。然后被玩弄的男人。啊。とにかくお前は京にいる。总之你就待在京都就对了。那武士的死由我去负责。だから今は動く時じゃない。所以现在不要乱动。今天你也去新选组露脸吧。おとなしくしてろ。新选组一半都知道你的身份了好吗？我知道了。如果土佐发现了什么，就赶快告诉我吧。我也觉得武士搞到这人都没死。阿姨，伊先生，我进来了。
我知道要回收 CG 了。他去抽烟，他在练紫烟之气。你会不会喝太多了呢？是很重要的人吧，那个 武士的人，但是至少你到底要喝多少了？喝太多了啦，不要管我。不要太勉强了，你到底要喝多少啦？你以为酒不用钱哦？这也是我们家的酒啊！现在是不行，现在只想喝酒而已。去福屋吧，在福建一番街那里喝酒。只好来找老板娘了。伊先生，你现在要去哪呢？去阿龙，很担心你哦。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但是要注意身体哦。阿龙，阿龙在哪里？阿龙，阿龙在地上。伊先生，不要勉强哦。其实我觉得他想的话，连灯饰都能攻略下来吧。我们先去接个任务吧，再来主线。先去接那个寻人。那个通气榜，我们现在只认通气榜需要做一做了，其他倒是真的没什么任务了。存个档好。你这个人，你是个熟女控啊，黑婉是熟女控吧？不过灯饰是真的做的蛮好看，是没错啦，灯饰是真的做的很不错，这是真的啦。哦，又是这个，质押刀剑一家，斋藤先生。哦，是吗？你是说那个？哦，就是那个真岛的老婆吗？你就是真岛他老婆吗？太太，斋藤要跟你说，他们那个斩人的浪人都出来了，发生大事了，太奇怪了，他们已经就是群罗的人已经尾行了。他们进入了刀剑一家，是收集刀剑的。对，就是说，原本刀剑一家只是个为了收集珍奇古怪的刀而聚集兴趣的人做交流会，大家都只是喜欢刀的普通的武士。那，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最近啊都不回来了，就是说发生了怪事。难道袭击我的武士也是那些人吗？
总之调查过，他们就是那些人，他们会聚集在那些隐藏地点。总之去看看吧，要小心，因为他们都是武剑术的高手。走吧。他们这群熟女控干什么了？在互相那个认亲哦。嗯，什么奇怪的味道？哎呀，五把刀！你们就是刀剑一家吗？啊，这是眼神死的武士，痛苦的武士，杀气的武士，笑着的武士。阿松说的没错，你们的样子实在太奇怪了，到底怎么一回事？没办法了，哇！刀剑一家盟主。他剑弹不掉吗？我也有妖刀。九，龙马的九都快要死哎呀，只能砍到一刀，好烂啊！一刀可以砍死他的，刀的攻击力不够。阿纳达瓦，你是？你们就是刀剑一家吗？我是斋藤，已经跟你们交过手几次了，总算能说话啊！我们一直看到了噩梦，怎么回事？我们的脑袋就啵的一声，记忆都没了，什么都想不起来了。哎，干，打输就可以用这套，以后我也来这套好了。打输就装没事。对不起，我是刀剑一家的代表行光，全部都是那个村三嘛，他的妖刀买了那个村大人的妖刀所发生的噩梦。妖刀，嗯，确实有种灾，就是那种就是不妙的感觉呢。是的，我们就以刀剑一家的身份，就收集了那些刀。然后呢，有一天有个奇怪的行商人啊到了我们这来，行商人他给了我们看一些很稀奇的妖刀，我们就很开心的买了，然后就是买了那把妖刀。从那天开始，我们的记忆就很模糊了，然后好像一直看到噩梦一样。嗯，那个行商人确实很怪。还有呢，嗯，不知道为什么买了刀之后的记忆就怪怪的了，那就这样子。还有香，买的时候他给我闻了个香，这样确实很奇怪。总之我要去调查一下，谢谢你。对不起，我刚刚被控制了，干每次都来这一套。以后我要说你们就要被控制了，该付的账还是要付好吗？不是被控制了什么都不算，真的辛苦你了呢。那他们已经治疗好休息了是吗？不好意思，你没受伤吗？嗯，没事的。比起这个，可以帮我调查一下刀上的香吗？那就是说你可以闻闻看啊，就是说也许香跟刀还有什么其他原因，有人在操控他们吧，到底是什么目的呢？之后再告诉我吧。哎，小猪猪安，哎，得到天启书了，哎，赞。那是干嘛的？哦，绿忍者，呵呵，一定喜欢吃咖喱。哎，不对，黄忍者才喜欢吃咖喱。
落内的町天狗梅小鹿落内之町白天才能去哦，白天才会在，那晚上就不用去了。我们看下天启书的破是干嘛的？天启书破，一刀计。哦，破防。好，破防之后继续猛攻。OK， 知道了。好，我们就看一下能不能做出我们的那个村镇，看能不能做妖刀村镇。绿忍者不知道吃什么哎、欸，黄忍者是吃咖喱吗？黄色忍者是个胖子，然后喜欢吃咖喱。这个人的判定有点奇怪，每次我们在跟他讲话，这个人判定真的有点诡异耶。你看这个人的判定真的很诡异。啊，你有好武器，给他看蜥蜴丸。要血染的布一个，小金块十个，大金块五个。要锻造成村镇吗？算了，先不要好了。因为大金块，我想去做别的刀。我在想要不要？因为大金块，我记得好像蛮难拿的，才七个。我在想说，要不要？要拿去做村镇吗？还是拿去和那个队长刀好像比较好。他现在没有穿羽翅，他现在是版本龙马，不是新选组啊。因为他现在是那个什么啊，他现在是那个什么，就想嘛，他现在的身份是回到当那个他的龙，当那个版本龙马，要纪念他的兄弟。哎，狐狸脸，狐狸你好。空手让你。打开给我大块黄金。哦，他给我金色金属粉，好像也不错。那锻炼武器要用的。狐狸假面哦，也是啦。你好，请随便坐吧。哎呀，先生，你喝的真多呢！哎呦，好可爱，好萌！哎，萌好像不是很萌，这人家小花哎、欸，这是小花吧？
要喝的话就好好喝嘛，这样子的话酒会枯的哦。